肺脏的功能不好，肺气亏虚，总是咳嗽，免疫力下降，到冬天还容易哮喘，平常呢也很容易鼻炎，那么还伴有便秘，大肠功能失常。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咱们身体上有没有自带的既可以调节肺脏功能，又可以调节我们大肠功能好用的配穴呢？肯定是有的。这组配穴便是我们的太渊穴和上巨虚。大家好，我是小青老师，您身边的中医朋友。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太渊和上巨虚这一组配穴的特点和临床功效。在中医基础理论，我们说过有一种配穴叫做表里关系配穴，选取具有表里关系的一脏一腑上面经络上的穴位来进行配伍使用。比如说我们的肺跟我们的大肠互为表里关系，那么我们便可以选取与肺相关的穴位，与大肠相关的穴位进行配伍使用，来调治我们肺和大肠功能失常而导致的一系列的临床表现。那么肺经上有很多穴位，我们选取什么呢？腑有疾则取之和，脏有疾则取之源。我们根据这个原理，我们选取我们肺经的原穴太渊穴。那么我们的大肠是六腑，我们配伍大肠的下颌穴上巨虚，太渊加上巨虚就是我们表里关系配穴，临床上配伍使用，专门用来治疗我们肺大肠功能失常而出现的一系列的临床症状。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太渊、我们的上巨虚临床的定位和操作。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太渊上巨虚这一组配穴的定位和临床操作。首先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我们的上巨虚。上巨虚首先呢，我们找到我们的外膝眼，那么上巨虚便在我们的外膝眼下6寸，胫骨前棘旁开1横指。我们用简便取穴的方法，我们的4横指呢是3寸，2个4横指呢大概的位点呢是6寸。胫骨接着摸到我们的胫骨前棘，胫骨前棘旁开1横指这个位点便是我们的上巨虚。找到上巨虚之后，我们呢可以从上巨虚进针，针尖呢朝下，这一针便是上巨虚透下巨虚。当然我们局部点按，可以将我们的拇指指腹点住我们的上巨虚，身体前倾垂直向下进行按压，局部呢便会有酸胀感。每个穴位点按的时间不少于1到2分钟。下面我们再一起来看一下太渊穴的定位和操作。太渊穴首先我们找到腕横纹，在腕横纹的外侧端，我们摸到桡动脉搏动的这一个位点，便是我们的太渊穴。那么找到太渊穴之后呢，我们局部针刺怎么操作呢？我们拨开我们的桡动脉，沿皮透刺，朝向我们的列缺的方向，这一针便是太渊透列缺。当然我们也可以将我们拇指指腹的偏锋端放在我们的太渊穴处，局部进行上下的推揉点按，每个穴位呢不少于1到2分钟的点按时间。以上便是我们的上巨虚和太渊的定位和操作。